我现在呢拿了2个一模一样的这种四面体，你们觉得奇怪吗？它怎么拼起来好像顶部变平面的？奇怪吗？不奇怪，因为我刚才就证明了它是90度二面角，2个90度二面角拼成的当然是180度平的，对吧？但是如果我再问大家，如果这是一个平的，那么这倒过来看应该叫它什么形啊？是不是应该叫一种棱锥体啦？底面是一个菱形，然后侧棱都汇聚到一个点，这种叫四棱锥，对吧？是四棱锥啊，这是一个四棱锥，而且底面是菱形的一个四棱锥，对吧？好，现在我要再来拿一个拼一下，拼这边来给我借点。我这个新的四面体呢，我仍然是把这个开口端和某一个拼起来，那是不是又出现一个新的菱形面呢？啊，新的菱形面又出来了。那么这时候是一个几面体呢？大家看一下，我这边还出现面向你们的面，它不再是菱形了，好像这个面也似乎是一个完整的平面。如果它真的是完整的平面，我能够证明的话，那这是不是就说明了这种二面角是60度了？因为3个60度刚好拼成一个平的嘛。好，我们就来证明这个确实是平面啊，平面二面角。好，我们现在就来看老师现在手上捧着的结构。如果我这么看的话，底面是一个三角形，底面也是个三角形，这实际上是一个三棱柱，斜的三棱柱，明白吗？为什么说它是三棱柱？我们先来证明这确实3个侧面都是平面，不能某个面拱起来了。那么首先刚才我证过了，有一个面是菱形，菱形是平面图形，是个4条边相等的平面图形，是平行四边形。那还有一个面也是平行四边形中的一种特殊图形，叫菱形。这2个面都是菱形，那第3个面只要证明它是平行四边形，就可以说明它是一个完整的平面。那怎么证呢？很简单，平行线具有传递性。菱形的一组对边是平行的，菱形的另外一组对边也是平行的，都平行于这条棱的2组撇边也是平行的。那么由这2条边形成的一个面，2条平行线张成的面是一个完整的平面。那么在一个完整的平面上有3个相等的二面角汇聚，说明每一个二面角都是60度。能明白吗？如果你们不能明白，回家做回家实做3个一样的这种四面体。谢谢。好，我们现在我不晓得哪一个了啊，随便给一个。现在我们看到了拿一个信封摆弄，把高中最难读懂的那个平面立体几何什么二面角，甚至是60度二面角都求出来了。这不是一个很好的学习过程吗？又在玩又在学，动手做学数学就是这么神奇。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变这个就可能是跟考试无关了，但是这个东西太好玩了，可以变出来很多的东西。我先给大家看一个最令你们感到诧异的，除了刚才这个结构之外还有一样东西给大家分享。好，现在大家看到的是一块紫色的豆腐方方正正的，它是一张纸折成的，这里边包含着8个四面体，8个正方体，8个立方体。那这个结构怎么折成的？
就是我们手上的这个信分儿。如果你愿意做，就像刚才那个折鹦鹉螺一样，无限折无限折，你可以折出来这么多的结构。那我们先做第一层结构，好吧？不要做太难的，就做一层啊。来，先把你们的信分拍扁啊，拍扁。拍扁之后，我们的信分上出现的是一个 V 字形的折痕，是吧？现在我们把这个信分的两条短边的中点，找到，而且折出来这道折痕，也就是长边对长边嘛，折长边对长边，把长边对着长边折叠一下。折完之后呢，不要打开。你发现刚才那个 V 字形已经变成一个小 V 加一个8个鸭子的8，是不是？一边是一个小 V， 一边是一个8，是吧？现在把小 V 折出来背后的小 V 啊 ，copy 啊，不走样。那你方向无所谓啊，折痕方向无所谓，你只要能把小 V 让它出现在正面，也出现在反面，就是算你成功了。那么现在，当我们出现在反面的那个小 V 也有了之后，8个鸭头的8变成 W 了，变成 M 了，是不是啊？变成 M 了。现在把那个8，再把它也反折到背面去，啊，让两边都变成 M 形状。好，这个过程就像我们大家不晓得知道不知道睡形？这个过程就是把刚才的一个大的三角形上的所有的图形又就缩小到更多的图案上，啊，是同一个模式在复制。好，现在我们感觉到了一个好玩的地方了，就是你的这个刚开始的四面体带上了花衣服，对不对？原来的是4个面就是光光的面，现在化了妆了，它的4个面上出现了碎形的三角形，形状相似，大小缩小到了它的一半，啊，一个变4个，对不对？一个变4个。好，现在我们开始玩了啊！我们现在把这个开口的那一端，它那个缝儿向里边一推，产生一个形状，像是什么呢？我不知道台湾也有汇丰银行吧？汇丰银行的 logo， 如果正面拍一张照片就是这个，把这个正面拍一张照片就是汇丰银行 logo。而且这时候你会发现什么呢？一个四面体变出来几个四面体，变出来4个四面体，啊，变出来4个四面体。那你们现在要想做出来这个呢，细节上、手法上，我想你们自己去揣摩啊，肯定能够至少做出来，只不过有的可能做的粗糙一点啊。只要把这个开放的一端的轮儿向着底部推进去，重新把它对合，这个轮儿呢就形成了两部分轮啊折断。谁做出来了？谁做出来了？已经啊，这边已经做好一个，好，借用一下。好，2个汇丰银行是不是？然后我现在把2个汇丰银行，一个不动，一个错位，把它拼一下。看一下，我可以错位插在一起。又回到大的那个四面体了，是吧？一个最开始的四面体，错位配合一下，变成一个完整的四面体。而且是缝儿都找不着了，
啊，拉才能拉开来，啊，一拉就能拉开来。好，这还不算，这还不算，我们再来玩儿。如果你们这个造型出来觉得神奇，我说就只有这些折痕，只不过有的朝里，有的朝外，重新变一变，它能变出来另外5种结构，另外5种结构。比方说，我现在把一部分拉出来，另一半不拉出来，一半在里边儿，一半拿出来了。但是这个就是有点把纸要揉的比较皱了。好，现在老师手上的刚才那个4个四面体，还是那些折痕，却做出来一个好像平行六面体，但是它有两个陷入的大坑啊，陷入的大坑，变出来一个平行六面体。那么这也仅仅是它的众多变化之一，众多的变化之一。如果你再去想，这4个四面体的摆放位置怎么会这么多啊？是不是还能变出更多的？能不能证明它就一共有限的，还是有无穷多的变化？所以我们就从这么一个简单的结构开始入手，是不是有点引人入胜、欲罢不能的味道？他觉得这个杏花，我还从来没觉得用完之后还可以这么玩啊，好像觉得这已经就是可以把功课放一边，先让我玩一会儿啊，有这种感觉，对不对？这也就是就是作为我开始探索折纸的第一原动力，就觉得好像这东西不把它弄清楚，感觉好像我数学书白念了，数学念完了，别人说你这个还有没有变化，我都既不敢肯定说有，也不敢肯定说无，或者说我已经找完了没有，我都不知道。所以我就觉得，在这个 A4 长方形里边可以找到的现象和变化的种类，就足以我们写好多文章来进行研究。啊，这就是我想说的。那么剩下还有5分钟时间，我就想结束我的讲座，留5分钟给大家提问，好不好？我希望听到同学们对我的讲课中产生兴趣，并且有疑问提出来。